家，你就不要再辛苦，是不是就可以叫你爸爸了？大谷子，为什么别人都叫老爸，我要叫你名字呢？有个小孩。哎呀，别管自己小孩的样子。自己都什么德行，还能小？能行就给馒头抬馒头，你小子长大了，一定比我有本事的。我一直都在骗馒头，让他相信这个世界没那么糟糕。能答应我一个请求吗？可不可以收养馒头？他一定是被雷德传出去的。